早安，今天我跟李思婷又要去上学了。今天中午来吃 Lazy Pasta。谢谢贾生送我布朗尼哦。Brownie the Fairy， 请大家购买，这是业配哦。我吃青酱鸡肉面中辣，还有薯条，还有叶子芋。我吃美丽长大叶，因为大。这是我新买的口红哦。你竟然买了口红？对啊，打不开。疫情期间，好看吗？大家？他只要他不提供型号，就是衣服这一支的色号是确定才要带出来，所以我就提前拿回去。 Trust 前面超。我们吃饱了，那还好吗？不好哎。现在要去学校附近逛可爱的小店哦。可爱的人逛可爱的店，一点都没有问题哦。各位老师、各位同学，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正在文山区的 Roseland。超可爱。Maybe I've been going nowhere lately. It's time to start all over and go for it. 'Cause they don't even know me yet. But that's something I don't regret. Every night I close my 叶子芋，可以买给我吗？可以买给我吗？是我的。你刚刚那个录影叫我宝贝，我有存证。你刚刚叫我宝贝，是我其中11个宝贝而已。那可以买给我吗 ？Rudolph， 请唱。哇，有人买 iPad。不是我哎。哇，什么都没看到。我今天下午买了这个，到最后是买这一只，超可爱的束口袋，好可爱哟、然后还有这边是我跟我哥的朋友买的衣服，是一件蓝色的卫衣，啊，好可爱哦！哎，他送我一个束口袋，好可爱哟！然后他还有，就是我买的一个组合是卫衣跟珠珠项链组。卫衣是宝宝蓝的哦，然后项链是长这样，珠珠的，可爱可爱。大家早安，今天又是要去上体育课的日子。我今天晚上要去看蜘蛛人哦，所以我化了一个漂亮的妆，哈哈。快乐体育课。有人在催生。快点看我的头发是不是还是很干爽？有吗？有很干爽吗？我礼拜2到现在还没洗过头。他已经2天没洗头。我今天晚上就会洗头喽。今天中午来吃夹山的最爱。我跟夹山都吃乐活早餐，这是夹山最爱的早餐哦。没有起司，还有重点。薯饼蛋卷。夹山还有一个花生厚片。我们来看蜘蛛人，我恶补了3个影片。我们看完蜘蛛人了，绝对不会在这里爆雷，但反正大家要先去看前面的那个回顾解析，超级好看的。我觉得整个电影院大家会在那边哇，这样很有趣，快去看。今天是平安夜，我们要去新竹玩哦。今天要去新竹看
和朋友的毕业公演。Maybe I've been going nowhere lately. It's time to start all over and go for it. 'Cause they don't even. 第一站是庙口鸭香饭，接下来来买橙黄包，不知道什么是橙黄包，但这间好像超有名。 Baby, what can I do when a million things are running through? Million things I can't undo. 刚刚发生了一些意外，我们要去吃鸭香饭的时候，发现它3点关门，但是3点半就开了，所以我们现在在球上吃橙黄包。什么是橙黄包？什么意思啊？它跟肉包有什么不一样啊？有软骨的肉包哦，是吗？但还蛮好吃的。我还要买一个麻辣肉包，我很期待这个麻辣肉包哎。我比较喜欢这个，比橙黄包。还买了一个爆浆黑糖包，很好吃哎，这很好吃。爆浆。我的鸭香饭来了，我点一个小碗的，然后加了一个荷包蛋。很好吃，很香哎。我还点了一碗贡丸汤，因为我在新竹。现在要准备出发去清大看朋友的公演了。这袋是我准备的交换礼物哦。进来看了陈品荣，哇，有漂亮女生来了，过来呀！我们买的花哦，漂亮小花。说嗨。拍了！看你们太夸张了啦，这傻笑太漂亮。大家都有圣诞卡片呢、谢谢，我也有，耶！快领取自己的卡片。谢谢。耶，成功！早安，现在是10点，要去吃饭店早餐了。怎么会有吃得到饭店早餐的一天呢？我们来吃这间，听说很好吃哦。你去开门。哇！圣诞快乐，姐妹！跟公演完的辣妹一起来吃饭哦。
麻吉。哇，我买了6个口味，红豆，然后水果生乳酪、蜂蜜乳酪、巧克力生乳酪，然后这3个是可以直接吃的。风超大的新竹动物园，阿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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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河马，有一点恐怖哎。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哇，是老虎哎！哇哇！拜拜，新竹。Hello， 大家，现在是6点半，然后我要跟大学的朋友一起来吃饭，然后玩交换废物。然后呢，我的废物我要先在这边拍给大家看。我的废物是这个，我的签名棒球。然后希望等一下是假山抽到我的礼物，因为我一直跟他说我的礼物价值连城。就这样，待会儿见。嗨，这是假山送我的卡片哦，我要现在看，你写的好吗？这个杯子真好用。帮我送卡片给大家，耶！小披萨，这你就点2个。什么？你有什么话想说？大美女小披萨，那我觉得你可以不用吃了，不要被毁灭。你可以吃面皮加 cheese 加料就可以了。哎，我吃不了了，我真的不行。因为它有虾哎。我是王维婷的漂亮朋友，大家王维婷的漂亮朋友。我有先澄清过我无法。It's Christmas. 我的3个形容词，第一个价值连城，第2个可以收藏，第3个是有些人会为了这种东西打架。拿起来，拿起来。然后加3个。金喇叭的迷惑，是好的礼物，是好的礼物。好难装。哦，是那个，我喜欢。哎，这个很好哎，这个很好。是那个，这个不好笑。哦哟，这白是我的礼物哎。叶子日要拿我的礼物。我的签名球，好无聊啊！拜拜，拜拜，圣诞快乐！他可以学我讲话哎，圣诞快乐，圣诞快乐，大家！大家早安！我现在要去吃加分火锅，今天超级冷的。然后等一下有一个很漂亮的朋友要跟我一起吃饭哦。It's time to start all over. 双酱牛、雪花牛，然后我们一个菜盘换成猪肉，吃很饱哦。Every night I close my eyes and see only lavender dreams, baby. What can I do when a million things are running through? 我们一起开箱。
一定会很快弄脏哦，漂亮哦，好看吗？叶子玉好像有这双我那天才发现的姐妹鞋。各位同学，我终于来大润买美好时光了，这是我冬天最爱的饮料。各位同学，美好时光，这真很好喝，大家快去买。我刚刚快速煮了一个很简单的晚餐，虾仁炒蛋跟娃娃菜炒猪肉，因为中午加分吃太饱了，所以吃这样，配我的美好时光。What can I do when a million things are running through? Million things I can't undo. I just sleepwalk, I just sleep talk. That's all I got. What can I say with a million things I can't erase? Million people I can't save. I just sleepwalk, I just sleep talk. Don't wanna wake up. 要出门去吃饭喽！ Tell me that you can see what I see, feel. 我们来吃这家叫 A Poet。哇哦！面包，然后是配油醋酱，还有提鱼起子酱。 One day you're holding hands, thinking that someday in some distant land seems so far away. How you'll be too far to share a laugh, but now I picture it's all you have. Oh, she away. If only time slowed down. Take a month to figure out your faith. If only you knew how. 这是松露牛肝菌什么蛋黄面的牛小排。 She'll be back somehow. Maybe stops at Greece along the way. She'll see a picture that she had always planned to go back to and just hit the road. But she never did. You were just too, 哇，好赞哦！ you were just too good to fail. 牛肉。 You were just too. 先吃一个原味。 If only time slowed down, you'd take a month to figure out. 大家吃饱了，这间超好吃，拜托大家来，真的好赞啊！现在可能要去喝个酒，拜拜。 That she had always planned to go back to and just hit delete. 影片忘记结尾了，祝大家新年快乐！我现在要跟林诗婷去上学，下来抱佛脚。对，然后下一集影片见，拜拜。